杜鹃台风不只是造成交通号志损坏，就连电线杆也整排整排的被吹断，更别谈联合有线电视的线路受损的面积真的是太严重了。有线电视目前是积极的派遣大批的工程人员投入抢修当中，希望可以早日恢复收视。这段期间如果造成乡亲的不便，也请大家多多见谅。 杜鹃强台是虐瓜期的17级风，许多电线杆应声倒塌，不仅电力中断，台湾大宽屏联合有线电视的线路及设备也大面积受损，造成45000多户无法收视。联合有线电视公司在风灾之后，立即从全省的维运厂商紧急调派工程人员，总共有130多人全力投入抢修工作，至今遭影响的户数已经修复了86%，还有报修待修的户数有5800多户。 目前持续抢修，恢复视讯当中，预计宜兰市以及南澳乡会在10月17号全部修理完毕，而圆山、礁溪、头城以及罗东镇则是在10月18号完修，苏澳、壮维以及大同则是在10月19号完成，另外三星、五结以及东山则是会在10月20号全部修复。 另外，台湾大宽屏联合有线电视也增加客服人力以及提供多元的报修管道，包括有报修专线、传真报修，或是上联合的官网网路客服联络来报修，造成客户的不便，请大家见谅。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。